你不单单要听，你还得记，记完你还得算，真心鸡肋。今天咱们就讲一讲3大制表技术，究竟谁更胜一筹？先讲3问。3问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机械表能用声音报出时间，有3种不同的声音报出时、刻、分。表呢，一般旁边有一个按钮，一按就开始报时了。当当响2声就是2点，接着是报刻，一般是高低音配合。叮当叮当2响即是2刻，就是30分钟，因为1小时是4刻钟。接下来高音调部分呢，就是报分，叮叮叮叮叮，5响就是5分钟，那么现在的时间就是2点35分。你不单单要听，你还得记，记完你还得算，真心鸡肋。那是不是发出的声音很高级呢？就这几种声音，你管这叫高级啊？这不就是高级的闹钟声罢了？是智能表呢不能唱歌了，还是机械的8音盒不香了，还是森海塞尔提不动刀了？你喜欢声音，何必花这么多 W 听这3个响呢？好像森海塞尔确实提不动刀了，这不重要，主要呢声音是由振动产生的，本身机械表最怕的就是振动，所以3问表的功能是最鸡肋的。这也许就是用成功的以毒攻毒的方式去骗有音乐品味的盲人吧，去追求什么所谓的制表技术嘛。为什么说这个工艺挺难的呢？第一，阴簧的材质很特殊，要响的同时呢，不能对机芯有损伤。第二呢，你不是每个品牌都喜欢骗盲人嘛，对不对？你信不信我能用8音盒做一个机械表呢？你别给我扯什么打更的情怀呀、历史的沉淀呀什么的，21世纪了，你还没醒吗？